哎呀，那个卖菜的来了，好久不在这个老板这里买菜了，去买点菜先，等一下懒得出去买，买点肉，不知道他们这里的肉，不过我好久没买肉了，不知道他们这里的肉涨价了没有，快点！啊！哎呀，磨磨唧唧的，赶紧的，没有这么快走，还等你一个人呢、啊，快点！慢点，滑下去。随便。猪肉现在多少钱了？猪肉哎，那么便宜啊！排骨二十块，猪脚嘞？猪脚十四块。吃又吃排骨。啊？看那些排骨嘛，搞两条嘛。哎，太多太多。没洗的，哪点来猪油嘞？一顿都有嘞，没得。洗的，没找人，哪点？我一个东西，这讲话就讲了，不要跟我讲疼了。我成没成用多？那你做了多少年？我做了多少年？要多两句。昨天我看上我一点多才去呢。今天猪肉便宜哦。十块钱一斤，好便宜，切三十块。你要没，你就是讲他没得大的点我嘞。他那个几天我猪啥子加饭后，他问人家啷个过的，搞过的他成。昨天我们那个那木山那些羊肉啊，买他有什么狗肉，他每天有多少的嘛？我他妈的刀我都给你下过。他那宠物啊，你摸到人家刀，嘿嘿。你说我们这个，我们快去。第一口，我先动人家的。我要豆腐。我要豆腐。这里都有嘞。你我烧腰，早上在那路，我这个地方才。要豆腐。这个牛多少钱一斤呢？五块。不行，要这么多，行不行？要点小的，要的多了吃不完。要夸嘛？不是你，等一下太多吃不完了。你讲没戏，不是戏。我们总是在快五六块来了，来五六块。生巧放的蚝油，五块几毛。青菜还贵过肉些的哦，要六块，加水了五七块，七块三十六给三十五，我以为你要搞个红包嘞，不喜欢要红包。嗯，拿什么？人家至少得十八斤都没买。买了这么多，排骨、豆腐怎么煮？排骨熬红萝卜，炖红萝卜，熬玉米。哎，早知道买点肉，那肉那么便宜，十块钱一斤，买点来炒那个五花肉。对，五花肉拿来炒也好吃，炒回锅肉、老板走了，不行，我再买一点。那你去追他。哦，我追他，算了，肯定去。一起花了30多块钱，大家觉得我们这里的肉贵吗？这么多。35块。